这是刚刚上线的根据德州杀人事件改编的美剧《爱与死亡》，漫威猩红女巫伊丽莎白·奥尔森领衔主演。坎迪本来有一个幸福美满的家庭，一对乖巧可爱听话的孩子，看似拥有了一切的他，最终却成为了恐怖的杀人恶魔。一次偶然的机会，坎迪被同教会的艾伦深深吸引。自从那天两人有了第一次身体接触之后，坎迪无论何时何地都在回想着那个让自己沦陷的男人。终于有一天，他再也没有忍住，上到了艾伦的车上，对他说出了自己的想法。艾伦被这突如其来的告白整得有些不知所措。坎迪见势转身回到了自己的车上。接下来的日子里，艾伦也开始对坎迪有些动摇。看着近在咫尺的电话，他最终还是为了自己的家庭，忍住没给坎迪打去电话。后来两人又在教会相遇，看着坐在自己对面的坎迪，艾伦的心脏开始不自主地乱跳起来。晚上他喊住即将离开的坎迪，询问他上次说过的话是否还算数。坎迪叫艾伦上到自己车上，希望他可以跟自己搞婚外情。艾伦听到之后表示自己还有一个刚刚怀孕的妻子，他不想做背叛妻子的事情，但坎迪却告诉他自己也不想破坏自己的家庭，因此他们只是互相满足欲望而已。艾伦也凑过去给了坎迪深情一吻，两人第二天打电话约定碰面说一下约会细节。坎迪列出一系列条款，其中一个就是他们两人不能动真感情。随后定好明天就是他们两人约会开始的日子。坎迪一早梳妆打扮，换上了一件漂亮的裙子，送完自己的两个孩子上学之后，来到一家汽车旅店布置餐食。艾伦随后也赶了过来，两人的第一次约会也就此诞生。每到周末，两人就会出城偷偷约会一次。随着两人的约会次数越来越多，坎迪发现自己好像爱上了艾伦。伴随着艾伦的妻子生下一子，艾伦明显开始疏远坎迪。坎迪现在已经到达了没有艾伦无法活下去的地步。为此，艾伦找到坎迪，希望可以结束这段关系。听到艾伦要跟自己结束这段感情，坎迪当即与其展开了争吵。不过看到艾伦一家其乐融融的场景，坎迪也决定修复自己和丈夫之间的感情。一次偶然的机会，艾伦的妻子贝蒂邀请坎迪来家里做客。突然，她询问坎迪是否跟自己的丈夫有关联。坎迪听到后当即否认，可是贝蒂却转身从厨房中拿起一把斧头。坎迪试图去安抚贝蒂，让她不要激动，但此时的贝蒂已经完全被恐惧占据了内心，嘴里不断重复着以后不许坎迪再去跟自己的丈夫见面。坎迪也被贝蒂吓得有些不知所措，拿上自己的背包打算赶紧离开这里。突然，贝蒂告诉坎迪让他去接自己的女儿，然后明天带着女儿前去游泳。说完放下斧头走进卧室去拿毛巾。坎迪惶恐不安地拿起贝蒂女儿的泳衣，转过身来发现贝蒂已经来到了他的身后。就在坎迪想再一次向贝蒂道歉之时，贝蒂却像疯了一样一把将坎迪推了过去，随后拿起放在地上的斧头对着坎迪走了过去。坎迪紧紧握住斧柄，防止贝蒂伤害到自己，哪知贝蒂突然使尽全力，直接将坎迪的额头砸开一道口。随后又对着坎迪的脚趾砸了上去，剧烈的疼痛感让坎迪发出刺耳的尖叫声。就在同时，贝蒂家的电话响起，是她的丈夫艾伦打来电话，但是久久都没人接听。坎迪安然无恙地从贝蒂家走出，开上自己的汽车离开了这个是非之地，只留下邻居家的小女孩不断按着贝蒂家的门铃。路上，坎迪回想起刚刚所发生的一切，这也导致他错过了绿灯变亮。他先回到家里，将带血的衣服扔进洗衣机里，随后清理自己受伤的脚趾，换上一双平底鞋后走出了家门，来到了贝蒂女儿的学校接她放学。调整好自己的情绪之后，走下车开始给自己的朋友叙述起自己的时间线，确保日后每一个人都可以帮助自己做稳证。与此同时，一直联系不上自己妻子的艾伦在酒店里焦急地走来走去。他给自己的3个邻居分别打去电话，让他们去自己家查看一下情况。随着浴室墙上的血迹赫然出现在了他们面前，3人意识到了不妙，果然在洗衣间中看到了贝蒂的尸体，他被坎迪残忍地切成了碎块。邻居将贝蒂遇害的事情告诉给了艾伦，听到自己的妻子遇害，艾伦直接愣在了原地。他给坎迪打去电话，坎迪假装很伤心的样子，安抚艾伦让他节哀顺变。警察很快来到了现场，看到贝蒂残缺不全的尸体躺在血泊之中，所有人都认为这是邪教所为，毕竟能做出这种事情的人心里多多少少有点变态。警长询问艾伦今天谁都到过他的家中，艾伦告诉他只有自己的好友坎迪曾来过。经过警察的一番初步调查，得出的结论是凶手很有可能是一名女子，现场遗留下来的脚印很小，明显是女人或者孩子所留下。艾伦第二天也赶了回来，他失落地坐在沙发上，抱怨自己不应该出差留妻子一人在家。就在这时，坎迪带着他的女儿赶来，看着艾伦将贝蒂离开的事情告诉给女孩，坎迪再也控制不住自己的泪水，她跑上前紧紧抱住艾伦和女孩，留下丈夫帕特呆呆地站在原地看着3人。教会也探讨起关于贝蒂被杀的事情，忐忑不安的坎迪将自己的好友唐恩喊到一旁，询问他自己会不会被警察认定是第一嫌疑人。唐恩告诉他，从贝蒂被分尸的情况来看，凶手肯定是一个很强壮的男性，因此他不需要有什么负担，直接将自己知道的告诉警察就好。贝蒂的追悼会上，有人让坎迪将食物放进冰箱，看着曾经自己残忍砍杀贝蒂的现场，坎迪的心脏突然开始不自主地狂跳起来。这时贝蒂的母亲走了进来，打断了坎迪的回信，好在他只是刚好路过。坎迪松下一口气。当天下午，坎迪来到警局接受盘查，面对警察的提问，他对答如流，丝毫没有露出任何破绽。直到警察说到贝蒂家中的简历，坎迪赶忙说自己当时穿的是一双球鞋，随后回到家的第一件事情就是将那天所穿的拖鞋剪成碎块。警察询问艾伦贝蒂是否出轨过，艾伦告诉他们妻子之前为了跟自己赌气，曾出轨过一个大学生，但之后这种事情就再也没有发生。警察又询问他自己是否出轨，艾伦当即否认。不过等到他回到家，他又给警长打去电话，告诉他自己今天说谎了，自己之前出轨过坎迪，而且杀害自己妻子的凶手很有可能是他。自从坎迪残忍地砍杀了贝蒂之后，他就开始变得每天心神不宁，总是时常站在一个地方默默发呆。突然一阵急促的电话铃声唤醒了坎迪，原来是警察局的局长给他打来电话。由于之前艾伦向他透露出了2人的事情，因此他希望坎迪可以过来配合调查。在收集
集完他的指纹之后，一名警察询问坎迪是否和艾伦有事情。面对在场的3名警察不断投来质疑的目光，坎迪只能承认确有此事。警察当即追问是不是他杀了贝蒂。坎迪先是愣了一下，随后矢口否认。可即便坎迪否认了自己的说法，但是警察还是确信坎迪就是杀人凶手。他试图去攻破坎迪内心的防线，但是坎迪却一如既往的沉着冷静。无论警察说什么，他都否认自己是杀人凶手。警长告诉他，即便他不承认自己杀过人，陪审团依旧会认定他是凶手。他在贝蒂家留下的指纹以及脚都可以成为本案的关键证据。警察在坎迪的车上发现了他新买的拖鞋，他让坎迪将其拿给自己，随后又要求坎迪将现在穿的鞋也一并上交。迫于无奈，坎迪只能配合他的要求。出了警局之后，坎迪来到自己朋友唐的律师事务。唐让坎迪的丈夫帕克先行离开一段时间，自己要跟坎迪单独聊一会。坎迪向唐透露出自己之前和艾伦的事情，并且出事那天贝蒂正在向自己询问此事。意识到不对的唐让坎迪立刻联系教会的每个人，确定他们在出事当天看到的坎迪是以一个正常人的形态出现。只要他通过了警察的测谎仪，那么他们就可以借助人证帮助他洗脱罪名。同时他还不能跟艾伦产生任何联系，防止日后节外生枝。与此同时，艾伦接到了警察的电话，他们告诉他凶手很有可能就是坎迪。听到那个之前与自己朝夕相处的恋人居然就是杀害自己妻子的凶手，艾伦将贝蒂的父母喊到了外面，承认自己之前有过另一段恋情，杀害妻子的凶手很有可能就是自己的这个恋人。小镇上的所有媒体都在报道坎迪就是那个杀人恶魔，但坎迪就好像什么事情也没有发生过一样，悠然的在家做自己的家庭。恰巧此时唐给他打了电话，他希望坎迪可以来律师事务所找一下自己。路上坎迪跟着音乐的律动摇晃了起来，嘴角也露出一抹奇怪的微笑。唐希望坎迪可以跟自己说实话，在他看来坎迪似乎隐瞒了些什么。坎迪承认是自己杀害了贝蒂，而造成这一切的起因是因为贝蒂先动手想要砍死自己。代理律师安慰他，让他不必紧张，毕竟警察现在没有足够的证据对他进行指控。可让两人没有想到的是，因为贝蒂家中冰箱上带血的指纹与坎迪匹配，坎迪直接被当场逮捕归案。警察让他脱下所有衣服供他们检查，看到坎迪身上的淤青以及伤口，警察更加确信他就是那个杀人恶魔。唐将坎迪被捕的事情告诉给了帕特，听到自己妻子被捕，帕特当即勃然大怒，他让唐赶紧想办法将坎迪保释出狱。唐也向他保证，明早自己一定可以救出坎迪。此时艾伦也得知坎迪被捕的消息，他走进厨房试图还原案发当时的场景，突然的敲门声吓了艾伦一大跳，原来是邻居给他来送晚饭。第二天一早，唐向媒体放话，坎迪一个如此瘦弱的女子，怎么可能举得起那么重的斧头？此案的凶手明显是一名男性，警察对于他的指控完全就是胡扯。之所以唐不惜一切代价来支持坎迪，不仅是因为两人是多年的好友，同样坎迪才是本案的受害者。他让坎迪从现在开始专心减肥，等到庭审当天，他希望看到坎迪是一个瘦弱的家庭主妇形象，完全不符合能挥动斧头去杀人的凶手，并且他还建议坎迪去看看心理医生，他要知道现在的坎迪究竟是一个怎样的人。回到家，坎迪向丈夫叙述起唐对自己说过的事情，丈夫察觉出了坎迪对自己有所隐瞒，他试图让坎迪对自己知无不言，但最终两人却不欢而散。坎迪深知自己丈夫身上的正义感，告诉他换来的只有自己住进监牢。2周之后，第一次庭审也如约召开。唐提出更换庭审的地点，这样一来有助于坎迪获得更多的群众支持。可显然法官对此并不认同，直接当庭驳回了唐的请求。看着电视中法官对于自己事件的强硬态度，坎迪不忍直视，直接关闭了电视。好友询问帕特坎迪是否跟他谈论过此事，帕特表示他虽然有很多疑问，但只要自己一询问坎迪，他们就会闹得不欢而散。坎迪恰好也从楼上下来，听到两人正在议论自己，他希望两人一定要相信自己真的不是杀害贝蒂的凶手。第二天一早，坎迪跟着唐一同去看心理医生。随着心理医生不断发出指令，坎迪也逐渐进入到了催眠状态。心理医生让坎迪回到案发当天，跟他讲一讲那天究竟发生了什么。坎迪说自己很恨贝蒂，是他让自己现在的生活一团糟。心理医生试图让坎迪进入更深一层的回忆。坎迪说他看到贝蒂再次拿着斧头向自己走来，他呼喊着让贝蒂不要过来，但奈何心理医生已经唤醒了他脑海中那段可怕的经历。随着坎迪发出惊恐的尖叫声，在外等待的唐误以为坎迪出了问题，他跑进病房却被心理医生制止。看到坎迪情绪失控的抱头痛哭，他询问医生有没有可能是他装的。心理医生催眠坎迪，让他感受不到疼痛。果然，他拿着区别针扎向坎迪的手臂，坎迪丝毫没有任何反应。晚上，帕特接到唐的电话，看清坎迪内心的可怕之后，他决定将真相告诉给帕特。得知真相的帕特左右为难，一边是与自己朝夕相处的妻子，一边是自己所谓的正义。为了摆脱自己身上的杀人嫌疑，坎迪听从了辩护律师唐的建议，转型成为了一名充满善意的家庭主妇。戴上金丝框眼镜的她要去参加今天的庭审，临走前还嘱咐丈夫千万不要让孩子们看电视，防止自己的事情给孩子们带来影响。对于从来没有出现过如此恶性事件的小镇来说，坎迪的杀人案吸引了无数小镇居民的到访，整个法院门口人山人海，所有人都在热烈地讨论着坎迪到底有没有砍杀贝蒂。在检察院向陪审团陈述完证词之后，轮到唐陈述他的辩词。没想到他站起身来，直截了当地告诉在场的所有人，事实就是坎迪残忍地砍杀了贝蒂，而他之所以这么做，完全是出于正当防卫。唐的这段辩词也让庭审直接延期举行。走出法院的唐告知在场的所有媒体，希望他们理性看待这件事情，因为真相往往不止于此。随后他走到教会牧师罗恩的面前，让他一定认真想好，
坎迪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人，她的证词会为他们取得阶段性的胜利。看到丈夫以及孩子们在吃饭时全都沉默不语，坎迪试图去缓解这种尴尬的气氛，但听到女儿提到自己的事件之时，她又赶紧让其好好吃饭，不要讲话。就在这时，昔日的好友找上门来，对于他砍杀贝蒂一事，他表示无法理喻。在他心中，坎迪就是一个贤妻良母的形象，怎么可能会成为一个可怕的杀人恶魔？两人经过一番争吵之后不欢而散。很快，第二次庭审也如约召开。艾伦作为检察方的证人来到了现场，检察官询问他关于贝蒂被杀那天他所知道的一些细节，提到那晚他给坎迪打去电话，坎迪有没有告诉他自己因自卫杀掉了贝蒂？艾伦回答没有。接下来的一番询问也向陪审团表明，坎迪并不是因为正当防卫去杀掉贝蒂。唐建士也赶紧主动出击，首先他让艾伦确定贝蒂是否患有抑郁症，得到肯定的回答之后，他接着询问贝蒂和坎迪的关系，在表明两人没有任何矛盾之后，他又让艾伦排除坎迪为了上位才杀掉贝蒂的可能。最后就是证明杀掉贝蒂的那把斧头，只有贝蒂知道放在哪里，而坎迪没有任何渠道得知斧头的位置。艾伦的证词也验证了坎迪正当防卫的说法。此案的论点也从一开始的凶手是谁，转变成为了凶手的动机是什么。回到家的艾伦遭到了岳父的训斥，认为他是辩方的证人才对，自己的女儿遭人残忍砍杀，而他却为凶手开脱辩护。晚上，坎迪带着一家人默默祈祷，祈求上帝可以让他赶紧洗脱罪名。接下来的几天依旧是传唤证人进行案件陈述。坎迪目光呆滞地看着证人接连走上证人席，唐也看出了坎迪的不对劲，他询问坎迪是不是嗑药了，得到的答案是他为了缓解自己紧张的情绪，一直在不断服用大量镇定剂。唐告诉坎迪，如果他每次庭审都如同机器人一样，面无表情地呆呆坐在椅子上，最终换来的结果就是住进监牢。晚上，坎迪和丈夫帕特在天台闲聊，他询问帕特当初得知自己是杀人凶手之后，脑海中第一反应想的是什么。帕特告诉他自己很感激自己的妻子能够正当防卫成功，没有被比他高数倍的贝蒂杀害。听到此话之后，坎迪紧紧靠在了帕特身上。第二天一早又迎来了新一轮的庭审，这一次出席作证的是负责调查此案的警察。两名警察将现场的情况一五一十地讲述出来。面对对坎迪不利的证词，唐站起身来试图进行回击。他询问两名警察，如果坎迪是蓄意谋杀，怎么可能会选择如此笨拙的凶器，以及遗留下漏洞百出的作案现场。唐的说辞也让两名警察哑口无言。顺利通过警察这一关之后，接下来就是最关键的法医证词。如果说坎迪是出于自卫，那么就无法解释他砍了贝蒂40下。对于这个事情，三名律师展开了激烈的讨论，而坎迪却因为嗑药严重，开始不断的说起胡话。唐低下头来让他不要再吃镇定剂，如果他作为辩方证人出席，陪审团看到他这个样子肯定会判他败诉。第二天，法医首先作为证人坐上了证人席，向在场的所有人陈述贝蒂身上的伤口。面对这种致命的证词，唐赶紧询问法医是否能够证明两人是谁先动的手。法医表示自己不能进行判断。得到这一确定性的答案之后，唐表示自己已经询问完毕，没想到审判长却要求辩方证人上台辩证。看到坎迪又因为嗑药进入到了幻听状态，唐走上前希望可以择日再审，可审判长却当场拒绝了他的请求。看着呆呆坐在椅子上没有任何表情的坎迪，唐的内心也开始不断焦灼起来。作为此案当事人的坎迪坐上了证人席，面对台下律师的询问，他对答如流，一五一十的还原起当时案发的经过。当初他被贝蒂一步一步逼到了墙角，眼看自己的性命危在旦夕，他用尽全力紧紧抓住贝蒂手中的斧头，但贝蒂却张嘴一口咬在了他的手上。剧烈的疼痛感让他将贝蒂推倒在地，随后举起斧头砸在了贝蒂头上。本以为这一下能让他暂时失去行动力，却没曾想他居然又重新站了起来。两人再度扭打在了一起，他祈求贝蒂放过自己，但贝蒂却在地上向他做了一个虚的手势，想起儿时母亲也曾对自己做过同样的手势。坎迪瞬间失去所有理智，举起斧头对着地上的贝蒂砍了上去，一连就是40多下，鲜血布满了整个厨房，直到贝蒂躺在地上没有了动静，这才停下自己的杀戮。随后走进浴室清理身上的血迹，平缓自己的内心之后，从贝蒂家走出，仿佛什么事情也没有发生过一样，继续生活。听完坎迪的陈述之后，唐从一旁拿起他杀人用的斧头，坎迪害怕的将头转了过去，不敢直视此物。唐之所以这么做，是想让在场的陪审团看到，坎迪并不是一个有着暴力倾向的杀人恶魔。检察方也向坎迪提出问题，认为他既然去浴室清理身上的血迹，那么就说明他是有意识知道自己砍杀了贝蒂，所以并不存在说他是在失去理智的情况下杀人。随后，检察方拿起现场遗留的墨镜碎片询问他是否前往过贝蒂家的车库，得到否认的答案之后，检察方直截了当地告诉在场的所有人，如果坎迪没有去过车库，那么为什么他的墨镜碎片会出现在那里？而这也恰恰证明了当初是他前往车库取下斧头，随后回到屋内残忍砍杀了贝蒂。这一说辞也让唐倍感焦灼，他怎么都没想到对手居然会在墨镜碎片上大做文章。晚上回到家的坎迪梦到了自己的母亲，母亲递给他一把菜刀，他这才发现自己双手沾满了鲜血。就在这时，唐找了过来，他希望帕特可以作为下一个证人出庭作证。第二天，帕特坐在证人席上，重复起那晚他对坎迪说过的那一番话，庆幸自己的妻子逃过了贝蒂的魔爪。心理医生也作为证人出庭作证，他表示坎迪有很严重的解离性反应，因此他很在意别人对他的看法，所以即便自己杀了人之后，他也强装镇定的继续生活下去，假装什么事情也没有发生过一样。在他看来，坎迪并不是一个有暴力倾向的女人，只是他的一部分人格脱离了自我意识而已，并且当时贝蒂在地上向他做出虚的手势，唤醒了在他心中压抑许久的怒意，间接导致他对贝蒂连砍了40多下。检察方试图否认心理医生的这种说法，但心理医生明确表示坎迪最初的冲动是自卫，但后来是那个手势让他失去了理智。为了确保自己可以拿下这场官司，唐让教会的所有人证明贝蒂并不友好，很多时候他都会对身边人充满敌意。反观坎迪就是一个人美心善的家庭主妇。到了最终陈述阶段，唐告诉陪审团让他们一定思考清楚，此案的关键是贝蒂先动手袭击的坎迪，这才导致了后面惨案的发生。检察方也站起身陈述自己最后的辩词，他始终认定此案是一起故意谋杀案，坎迪为了自己的一己之力，不惜残忍地砍杀了自己的好友，
经过紧张的讨论之后，陪审团也公布了最终裁决结果，所有人起身等待法官宣判结果。坎迪紧紧拉着唐的手，注视着法官的一举一动。当他听到自己被判无罪之后，心里悬着的那块石头终于放下来，和自己的丈夫紧紧拥抱在了一起。为了避免周边邻居异样的眼光，坎迪一家决定搬迁到乔治亚州。临走前，他拜访了自己的老情人艾米，希望他以后可以好好生活。说完便转身奔向自己全新的生活。